他在讲说他最近一直咳嗽哦，可是他完全没有发烧，而且也没有其他地方不舒服。那 COVID-19 人家在讲说你骨头会痛哦，你还会有其他症状是会让你觉得吃不下、失去知觉啊，什么鼻子啊、这个嗅觉啊，可能都有问题。可是呢，他说他完全没有，只是单纯咳嗽而已。他还想说会不会是因为花粉症？那如果只是咳嗽这么小的事情，有需要去看家庭医师吗？我们的郑医师，你可不可以跟我们建议一下？难道是让他自己去买一些简单的药吃一吃就好了吗？还是说这个季节这是正常的，平常所有的人在这个换季的时候都有可能会发生呢？开始了，郑医师。对，没有错，就是说咳嗽的话有很多原因了。那大部分咳嗽有最大造成咳嗽最大的2个原因就是鼻水倒流。那还有就是另外一个就是过敏性的咳嗽。那还有其实3个啦，还有一个就是胃食道的逆流，就说胃酸跑上来造成咳嗽。但大部分我常看到的是就是过敏性的咳嗽，就是还有就是那个花粉季节到了，尤其这个时段很多人都有那个咳嗽的现象。那我是建议说，一开始咳嗽不用马上跑去看医生，你可以先试试看，就说吃一下那个敏感的药，就现在很多都买得到。就是有的是不会爱睡觉的治敏感的药，那有的是洗盐水来洗鼻子。另外一个是喷那个类固醇的就治疗敏感的鼻子敏感的药。那这样假如说你认为是就说有胃酸起来然后造成咳嗽的话，你可以先吃一下那个止胃酸的药来看看。那假如说过了1个礼拜不好的时候，那1-2个礼拜不好的时候，那你就可能就要跟你的医生洽谈一下，是不是还有其他的症状，因为还有其他的问题也会造成咳嗽，像有的气喘发作的时候，有的它的症状只是咳嗽。那有的说不定是更严重，说不定有肺癌啊什么的那就是说还有就是支气管发炎啊。所以就是说你可以假如说都没有其他症状，只是干咳的时候或者流鼻水的时候，你可以试看看鼻子敏感的药。那假如说觉得是胃酸到了，你可以试看那个就是胃酸的药。那假如说还是不行，你最好还是看医生，不要拖下去。有时候我们就是一直认为说可能是敏感没有什么事，但是说不定有其他更严重的问题在等着。哇，郑医师，你刚刚讲的这个重点，我觉得非常好。很多人以为自己好棒棒，很会去 over the counter， 就是在那个柜子上我就自己买了药来吃。所以如果你吃了2个礼拜完全没改善，真的就是要去看专家的医生了。你不能够说，这个我以为我治好了，我可不可以2种都吃呢？你刚刚说有这个防止胃酸的，所以我不知道是不是胃酸，我也吃了胃酸的。那我又这个担心是鼻子花粉过敏，所以我又吃了这个鼻子过敏的。我2种都吃的话，会不会导致于说有副作用呢？还是说我要各试2个礼拜？是不会有副作用了。但假如说你觉得只是就是说可能鼻水倒流有发粉症造成，你可以先吃就是敏感的药看一看。那假如说吃了过了2-3天、3-4天没有效，你可以就试看胃酸的。那胃酸大部分你有感觉，胃酸的话大部分你都会觉得有烧烧的感觉，就是因为那个胃酸上来嘛，那有时候它会让你觉得那个食道或嘴巴里面有点酸或那种灼热的感觉。那大部分你都知道，那些人大部分都是比较肥胖的。那还有就是说，有的人就是说吃比较油腻的方面，也会造成比较容易胃酸的产生。所以就是说你可以试看看，然后你不需要2种药同时一起吃，你可以先吃1种药看看，那没有效的时候再吃另外一种。那假如说还是没有效，那可能就是你要去找医生的时候了。好，太好了！再次感谢我们的凯瑟尔家庭医生郑卓翰医师，感谢你，谢谢。